80多年前，也是在这里，美丽的海滨城市温哥华，你怀揣着精湛的医术、崇高的理想，登上了前往中国的航船，为温哥华、为后世的我们留下了一个伟岸的背影。80年了，望着你远逝的背影，我们的思念如海水般滚滚而来。1938年春天，白求恩医生到中国后，就深入到远在敌人后方的抗日民主根据地晋察冀边区，受到了晋察冀军区司令员聂荣臻的热情接待。仅仅过了一年多，白求恩医生在弥留之际写信给聂荣臻司令员，留下了他最后的遗言。